有人！哪里跑？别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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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到你了，还有你！扫描哦，有人！还有一个 ，Double kill！ 你们都躲到一块儿来了，刚好，不用换地方就能找到这么多人。走，去这边看看。车今天，车明天，车后天。看到你了，车大后天，车大前天，车天天。小灯灯，灯噔噔噔，小凳子。还有一个。哦，兄弟们，我们能不能躲到外面去？就是躲到这里，可以吗？不行，不能直接跑这边。看一下啊，地下室里面很有可能会有人。嘿嘿，可得躲好了。Hello Kitty 出马，一个顶俩。没看到吧？哦，怎么有 Stella？Stella，别跑了，咱们走一起呗。马戏团区域还有一个蛋仔，好，交给我。嘟嘟嘟嘟，这个地方照过了。没有，他肯定是躲到了比较边边的地方，没有在马戏团的正中间。biu， 没有。哦，这躲什么地方去了？奇怪了，这么会躲？完了，都看不到了，感觉变成了恐怖游戏。哦，在一个夜黑风高的晚上，有一只白色的小猫来到了马戏团，它要干什么？手里面怎么拿了一根魔法棒？难道它就是黑魔仙？噔噔噔噔噔噔噔！哦，我知道了，废墟里面有一个，走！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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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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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只剩下一个人了，在废墟，小灯灯。还是在废墟。哎，在这里！恭喜我们抓捕者获得胜利，请叫我抓捕小王子。